镇北侯谢领川勾结北狄，通敌叛国，朕自剔骨之刑诛九族，钦此。37刀和书里写的一模一样，一刀都不少。为什么？你明明那么忠君爱国，为什么要落得这样的下场？誓言，对不起，我没能护好你，忘了我，好好活下去。真是个痴情的傻子，正好一起死了干净。谢灵川，你让我好好活着，可没有你的世界，我怎么活？9次，我已经死了9次了，可我还是没能救你。检测到宿主生命体征消失，任务失败。敌军来了！宿主死亡，系统将重新匹配。又是这样，已经9次了，我到底还要死多少次？检测到宿主强烈求生意志，启动最终匹配程序，匹配目标古上霜同名女配实验，匹配倒计时3、2、1。这是原主的情绪，灵魂和身体竟然是割裂的。绑定宿主实验，进入古上霜世界。主线任务：救下谢领川，改写其死局。任务成功即可回归现实，失败永久抹杀。顾怀金、石青衣欠我的，欠谢灵川的，我会一点一点全部讨回来。二小姐，花轿已经到门口了，您快些准备好上轿吧。原来这就是灵魂与生裂了的感觉。我的灵魂在冷眼旁观，可我的身体却在替原主哭泣。匹配进度100%，再次确认主线任务，改变谢领川死亡结局。任务完成即可脱离当前世界，任务失败永久抹杀。没关系，哭够了就该做事了。谢灵川，我会救你，但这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我自己能活下去。二小姐，您收拾好了没有？花轿到门口了，误了吉时可就不好了。宿主实验灵魂绑定100%，身处古上霜大启27年秋。主线任务保全谢领川性命，完成任务回归原世界，失败则永久抹杀。我不会失败，我已经死了9次，绝不会再有第10次。大启29年冬12月初3、5时，谢灵川被判处剔骨之刑，死于京城刑场，还有2年零3个月。行了行了，赶紧走吧，别在门口耽误时间，免得被人看见，丢我们石家的脸。你说妹妹到了将军府，会不会被那个杀人魔头打死啊？我好担心她。打死也是她的命，能替你嫁过去，是她8辈子修来的福气。我会替你活下去，也会替你讨回所有欠你的。检测到宿主情绪波动异常，触发隐藏规则，补充任务条款。宿主与任务目标谢领川生命绑定，谢领川死亡，宿主将同步死亡，无回溯机会。夫人，将军府到了，请下轿。700多天，不对，按照原著，他还有2年多才死，为什么时间提前了3个月？还不下轿？青姨，这玉佩本来就是给你准备的，给一个替嫁的丫头戴，太可惜了。谢谢娘，妹妹，你不会介意吧？反正你去了将军府，也活不了多久，带着也是浪费。还给我，还给你！做梦！你能替青姨嫁过去，已经是天大的恩赐了。我警告你，到了将军府，给我安分守己，别给石家惹麻烦。要是敢乱说话，我饶不了你。今日你们从我这里拿走的，他日我会100倍、1000倍的讨回来。从今往后，我的石家恩断义绝。你吓唬谁呢？一个替嫁的废物，还能翻了天不成？下次再敢动手，我就废了你的腿。石家顾怀瑾
还有所有等着看我笑话的人，你们等着，这场游戏才刚刚开始。主子说了，不能让谢灵川娶到石家的女儿。既然是个替嫁的，正好省得我们动手了。什么时候动手？今晚，趁谢灵川不在，解决掉他，做得干净点，别留下痕迹。将军，都安排好了。不过石家那边实在太过分了。无妨，一个无关紧要的人罢了。备好行装，半个时辰后出发去北境。没用的东西！这是夫人杀的。你是谁？我是石燕，你的妻子。将军，吉时到了，该拜堂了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将军，急报！北敌10万大军昨夜突袭雁门关，守将力战3个时辰，城破殉国。3关已失2关，敌军铁骑已经越过长城，距京城不足300里。传我将令，玄甲军所有在京将士即刻在演武场集结，所有粮草军械半个时辰内装车完毕，随我出征。末将领命。持此令牌，府中上下皆听你调遣。我走后，将军府的一切由你做主。若有人敢违抗，先斩后奏。谢灵川，活着回来。丞相大人，什么事这么开心啊？当然是好事。谢灵川已经率领玄甲军出征了，不出3日，他就会死在黑松林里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！我早就看石燕那个贱人不顺眼了。等谢灵川死了，我看他还怎么嚣张。放心，黑松林有我安排的3000精锐，个个都是死士，他的战马也都被下了毒。就算他能杀出重围，也逃不过北敌的10万大军。等他走请皇上，让你风风光光的嫁给太子，到时候你就是母仪天下的皇后。多谢丞相大人，我要让石燕那个贱人给谢灵川陪葬。不好了，大雪出事了！是千机毒，无药可解。夫人，是千坑毒，无色无味，入体后1个时辰发作，一旦战马全力奔跑，立刻七窍流血而亡，无药可解。老王，今天的草料是你喂的。夫人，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我不知道草料里有毒啊！持此令牌，如将军亲临，违抗者先斩后奏。还有谁是顾怀瑾的人？现在站出来，我可以饶他家人一命，否则被我查出来诛9族。很好，从将军府上下全面戒严，任何人不得擅自出入，所有草料全部焚毁，重新更换。夫人，不好了，所有战马出现了中毒的症状，有的已经开始口吐白沫了。黑松林，他一定是走了黑松林的近路，故
顾怀瑾在那里布了伏兵。夫人，万万不可呀！黑松林现在就是个死地，顾怀瑾肯定布下了天罗地网，您一个人去就是送死啊！我不去，他就死定了。是将军走的时候吩咐过，让您好好待在府里，而且现在所有战马都中毒了，您怎么去？我有黑风。谢灵川，等我，这一次我不会让你死。现在踏雪已死，玄甲军的战马都中了毒，谢灵川就算插上翅膀，也逃不出黑松林了。哈哈哈，说得好！我安排的3000死树已经在黑松林恭候多时了，只要他一进去，就插翅难飞。等谢灵川死了，我要亲手杀了石燕那个贱人，我要让他知道跟我抢东西的下场。别急，等我辅佐太子登基，你就是皇后了。到时候你想怎么处置他，就怎么处置。大人，不好了！石燕骑着黑风冲出了将军府，朝着黑松林的方向去了。什么？这个贱人，他竟然敢单枪匹马去送死！丞相大人，怎么办？要是他坏了我们的好事，没关系，黑松林里有3000死士，他去了也是白给。传令下去，让他们加快动手，先杀谢灵川，再杀石燕，我要让他们做一对亡命鸳鸯。将军，这里太安静了，不对劲，我们还是绕路走吧。绕路会耽误3个时辰，北狄大军已经逼近京城，我们耽误不起。所有人提高警惕，呈战斗队形进入黑松林。谢灵川，撑住，一定要撑住，我马上就到。将军，东南方向也被堵死了，他们是要把我们全部耗死在这里。集中所有兵力向北突围，只要冲出黑松林，就能和主力会合。黑风，再快一点，求你了！丞相大人果然算无虚计，就知道会有不长眼的来送死。想拦我，那就拿命来换！丞相大人，您真是太厉害了！黑松林有3000死士，路上又设了路障和暗哨，就算谢灵川长了翅膀也飞不出去。这还不够，我已经派了第3批人去烧玄甲将，在城外松大没有粮草，不出3天，他和的玄甲军也会活活饿死在半路上。太好了，这样一来，谢灵川就死定了。等他死了，石燕那个贱人就成了没人要的寡妇，我一定要让他生不如死。放心，等我除掉谢凛，再辅佐太子登基，你就是母仪天下的皇后，到时候整个天下都是我们的。谢灵川已经不行了，杀了他，赏金万两，封天虎侯。终究是没能守住北境防线。你明知是必死之局，为何要闯？我不能让你死，9次轮回，我绝不能再重蹈覆辙。杀！技术为杀！我看他能护得住他一时，护得住一世。所有人退守密林山洞。
将军，此毒是乌头与千藤混合而成，外服内服皆无对症解药，唯一法子便是亲口将余毒尽数吸出，稍有不慎，施救之人也会沾染剧毒。留他性命是眼下重中之重。我不会让你死。丞相不会放任我们平安回城，入京前多加戒备，留意市井间陌生面孔。大管家假借采买之名，每月私下拿取丞相府银两，先后往战马草料、主院膳食里掺毒。府中处女洒扫仆役7人同流合污，另有5人负责传递府内动向送往相府。我率军赶赴北京之后，你带50精锐暗卫常驻府中，全天候护卫夫人安危。府中一应事务全凭夫人令牌调度，任何人不得违逆。顾怀瑾联合北敌，一是火攻粮仓，二是埋车火雷，三是伏兵结营。你立刻挑精锐分3路，一路拆雷，一路加固防线，一路绕道反杀外围骑兵，再调江南备用粮加急押运。千里之外，仅凭心神感知便能预测全派杀机。他身上的秘密越来越耐人深究。北京习俗，狼牙护身挡灾，算是答谢黑松林舍身相救之恩。北敌偷袭路线诡异难寻，各处驻军疲于奔命，防线漏洞迟迟无法补住。这3处山谷表面怪石林立，看似绝境，内里暗藏贯通2国的天然暗道。北敌轻骑从小路穿心，避开我方关卡，只需在隘口派驻3000弓弩手，堵死洞口，北敌再也无法绕道偷袭。往后但凡涉及北境军务，你尽可随时来书房同我商议。信任已成，往后布局终于不用再独自负重前行。燕儿，近日伤势如何？侯爷日日操劳边关，府中事务繁杂，你身子孱弱，可要多保重。对了，
听闻北境近日变动频繁，玄甲军是否粮草短缺，兵力不足？可怜我的孩儿，小小年纪替家牺牲。对了，听闻侯爷归京休整，是不是短期内不会反边？朝中近日议论边防，你可听过风声？从前我受尽委屈，被提名时你冷眼旁观，如今我救下谢灵川身价水船包，你们便赶来攀附赐命。世间亲情，莫过于此虚伪可笑。今日看在夫人见面，既往不咎。但你回去转告顾怀清，也转告石家，将军府底线仅此一次。再敢私藏奸细，窥探军机，我必拿着物证上朝，诛你们攀附通敌之罪。妹妹肩头伤势可好些了？姐姐特意为你泡了养生花茶，快尝尝。妹妹如今真是架子大了。不过说到底，你那日黑松林纵身赴死，终究是举止轻浮，抛头露面。身为侯府主母，不知安居内院恪守女德，反倒冲入战场厮杀，传出去，岂不是让全京城笑话将军府无人管教？妹妹本就是替嫁庶女，出身低微。如今行事更是粗鄙无仗，实在配不上镇北侯夫人的位置。黑松林千军万马，我全军覆没必死之举，满朝文武无人敢救，唯独我的夫人舍命赴死。她救的是我谢林川，是玄甲全军，是北境万千百姓。这般大义大勇，轮得着你区区深闺女子妄以妇德？我的夫人品行端正，胆识无双，我护着的人轮不到外人指手画脚。今日走把话放在这，朝野外谁敢非议如我夫人，便是与我玄甲军，与我镇北侯为敌。不必在意旁人闲言，有我在，无人能伤你辱你。东宫的刀，丞相的局，说，赵景燕还许了顾怀瑾什么好处？往后京城边关风波不断，有我在，庇护你周全。不对，原著此战在半月后，如今被他们强行提前，还有军中必有内奸，否则敌军不可能精准掌握巡防时辰与路线。全军改道！保重身体，我等你回来。夫人送来的汤药虽稳住了大局，但这异毒变异了，高热咳血，甚至肌肤青黑，意识疯癫。这不是普通瘟疫，这简直是邪术！
侯爷自己还发着高热，却日夜巡查，亲自核对用药。这异毒若真如传言，是北狄邪恶。将军，等个3日，让你久等，我没事。夫人，暗卫探查数时，顾怀瑾今夜联合13名御史，已然定稿弹劾奏折。明日朝唱弹奏洪侯爷饲养死士，囤积旧部，蓄兵谋反，还私下搜罗了大量不实黑料，意图一举扳倒侯爷。夫人，属下跟随将军10余年，从未见过将军这般模样。从前在北境，将军一身铁甲扛千军，负伤是常事，重伤低烧寒疾数不胜数。可他从来不敢倒下，更从不敢养病。军营主帅是全军支柱，他无父无母，无亲无光，无牵无挂。他一倒，军心必散，边关必乱，无人替他坐镇，无人替他支撑，他只能硬生生扛着，痛也忍，病也熬，硬生生把自己练成了不知病痛的铁石之人。可这次不一样了。这次他明知朝堂有人构陷，边关余乱未平，却敢任由自己高热昏睡，安心省病。因为他心里清楚，京城有人等他，有人护他，有人替他稳住后方，替他挡尽风雨。将军这半生冷硬孤绝，如今终于有了牵挂，也终于敢做一回凡人了。原来他不是天生无情，只是从前漫漫岁月里，从来没有人偏爱他，守护他，等他回家。夫人，顾怀瑾一众御史奏折已然定稿，明日早朝必定发难。京城流言愈演愈烈，我们的人已全程取证完毕，随时待命。
北境的冬天比京城冷，这是最好的护皮，御寒安稳。往后秋冬风寒，有他在，无人无寒能伤你分毫。侯爷、夫人，御史员全员待命，明日早朝弹劾奏折必定呈上。顾丞相早已在朝堂布好天罗地网。侯爷，北狄残部收拢溃兵，趁我北境防务交接空虚，连夜突袭3处边关隘口，守兵死伤惨重，边关告急。这次平定残匪，肃清北境余乱。等我回来，我再也不离开你了。愿他岁岁平安，百战归城。这北侯大败北狄，雁门关大捷，北境大捷！镇北侯谢领川戍守北境，屡破敌军，收复雁门关，安定北疆万里山河，护我大齐黎民安稳，功勋博著，功盖朝野。今朕加封你为镇北大将军，世袭罔地，赐黄金10000两，良田1000亩，锦缎1000匹，府宅1丈，尽数加倍。陛下隆恩，临川受之，但将军府内所有赏赐府中庶务一应职权，尽由内侍监打理。将军府内，夫人之言即我之言。往后，我的功勋，我的权势，我的一切，皆由你掌。夫人不善饮酒，诸位的酒，我替她尽数接下。石燕不只是谢林川的软肋，更是稳住军心、打理后宅、支撑谢林川的最大喜气。今日大捷凯旋，满堂恭贺，你本该心安顺累，可我总觉得你眼底藏着未散的沉郁。世人皆道，
我年少封侯，天赋异禀，一路青云，风光无限。无人知晓，我的风光是从尸山血海里爬出来的。我13岁那年，父亲战死雁门关，一朝江门倾覆，顶不住轰然倒塌。昔日围绕谢家的宫闱吹捧，尽数化作冷眼排挤。朝堂无人避我，家族无人称我，满朝文武尽数等着这看谢家覆灭，看我一介稚子垮台。我别无选择，只能少年袭爵，硬生生扛起镇北侯这千斤重担。15岁，我第一次踏上北京战场。别的孩子尚且嬉戏学堂，承父母庇护，我却已经身披重甲，手握长枪，站在尸山血海之中。那年边关骨寒，敌军围城，援兵迟至，我带着一队新兵死守隘口，整整3日3夜，寸步未退。我亲眼看着带我长大的老亲兵，为护我挡下致命一刀，尸骨无存；看着同批入伍的少年兵数，昨日还笑语闲谈，今日都血染黄沙，埋骨北疆。年年征战，岁岁厮杀，我身边的人走的走，死的死，散的散，到最后偌大玄甲军万千将士，只剩我一人，年年守着空荡荡的边关，守着无尽风雪。从前你孤身守山河，往后我陪你守岁岁。你的风霜我懂，你的孤独我接。活了20余年，我第一次觉得这人间风月竟也这般温暖。升级了，我的心灵感应彻底升级了。从前我为任务护你，从今往后，我心甘情愿为你而来，不是任务，是本心，不是枷锁，是宿命。很好，越是情深，越是致命。他这一生无懈可击，兵权在手，军心所向，民心所归，唯一的弱点便是实验。既然他视他为毕生归宿，那我便从他下手，拆其羁绊，乱其心神，断其软肋。强攻不破，便以柔克刚。我曾重礼示以亲善，对外制造相侯交好、文武结党的假象，一来试探实验心性，看他是否贪慕富贵，可被拉拢；二来试探谢灵川底线，看他是否会为内眷退让分寸；三来散播朝堂结党流言，扎进陛下猜忌之心；四来若他们收下礼物，日后我便可借思降之寿，结党迎牛问罪。丞相亲自备礼恭贺镇北侯大捷，这是文武两巨头要交好。镇北侯军功天，丞相权倾朝野，若是二人联手，朝堂再无旁人立足之地。我家丞相言，镇北大将军横扫北敌，收复雁门关，功在社稷，福泽万民。侯夫人聪慧贤淑，稳守后宅，祝福安抚，劳苦功高，特赐备下薄礼数10箱，恭贺大捷，赠与夫人添妆润肤，聊表朝堂同僚心意。劳烦管家回禀丞相，侯爷戍边卫国是臣之本分，为国尽忠，非为私功。朝堂公职当公私分明，清正立身，无私交，无私礼，无私情。将军府立身清正，永不与丞相府缔结私交，不收1寸私礼。所有珍宝原封带回。你做得很好。软硬不吃，油盐不进。看来实验比我想象的更难撬动。他是铁了心要与谢灵川生死绑定，并肩到底。拉拢无用，试探无用，交好无用。既然拆不开他们，那便除了他。你是他亲姐，最懂他习性，最近他身。既然软棋走不通，就走暗棋。明日你以姐妹探望为名，入府近身。我要实验悄无声息，彻底消失。
妹妹，近日你执掌侯府内务，又历经诸多风波，定然身心俱配。知晓你素来偏爱秋日桂香糕点，我就今日亲自入厨，亲手为你烤制了一碟桂花糕，无任何外人经手，特意送来给你补补身子。多谢姐姐挂心。只是我今日胸腹闷胀，口腻少食，实在无福销售姐姐亲手做的点心。府中护营猎犬温顺听话，素来喜食甜物，不如便赏他解馋吧。石家无情，血脉歹毒，一而再，再而三，屡害致死之悔改。传我将令，即刻封禁整个石府。石家上下老小，仆生亲眷，永世禁足石府老宅，半步不得踏入将军府分毫，断绝将军府和石家所有人脉、物力、情面往来。从今往后，石家与谢家再无半点瓜葛。以后不许再吃任何人送来的东西，不管是谁，无论何人何种说辞，一概不碰、不接、不食。我不在你身边，你一定要好好护住自己，万不可让我再担心受怕。侯爷，加急军报，北敌残余势力收拢所有溃兵，趁我北境防务交接空虚，边关守军休整之际，兵分三路连夜突袭边境隘口，多处关卡失守，守兵伤亡惨重，北疆战线全线告急。等我回来，我再也不离开你了。秦叔，即刻集结全部精锐轻骑，带足医伤解毒物资，狂速驰援北京学谷。侯爷遇负重伤，晚一刻便是天人永隔。念你深切，归期不远。夫人，北疆侯爷亲笔密信。石燕，我数次算计皆败于你手，你既敢挡我前路，顾他信心，稳他后路，那我便重新布局，制一张天罗地网，不拆羁绊，不扰军心，直接釜底抽薪，彻底除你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皇帝念及北疆初定残敌未清，边防军备粮草诸事繁杂，亚知谢岭川深谙北境防务，无人能替，特下特旨，令他暂留京城，统筹边防全局，暂缓返回北境驻地。钦此。
虽不及大厨的手艺，但阿言若能欢喜，便足够了。秋风渐起，此心便受了凉。睡吧，北疆漫天星河，我画给你看。腰背挺直，沉肩稳气，目视靶心，呼吸放缓，随心发力即可。人多路杂，紧跟在我身后，切莫松手。慢些，别撞着。这一城灯火，都不及你半分。等候片刻。十里星河千盏灯，万般人间烟火色，皆不及此刻。愿谢灵川一生平安无虞，岁岁顺累。愿我们生生世世，岁岁相逢，永远相守，永不分离。这生生世世、岁岁相逢的誓言，我谢连川应下了。边防军务已悉数整顿完毕，请陛下圣了。好一个朝野拥戴，谢灵川，本相定要让你在这万民呼声中粉身碎骨。再留他在世，你我太子皆无生路。我今修密信一封，许北狄首领粮草万担，铁骑千件，通商特权。3日后，北狄再度起兵佯攻边境，制造大战乱局。我在京中同步发难，捏造他通敌叛国、私访敌寇的罪证，里外呼应，借战乱之机一举除掉谢灵川。事成之后，承诺你的东西一分不少。阿言，怎么了？可是梦魇了？无事，只是觉得有些不安。启禀陛下，镇北大将军谢灵川久斩北疆兵权，权势滔天。留京期间，不思防范外敌，整肃边防，反而暗通北狄，纵容敌寇蓄力。其手握重兵，私结外敌，拥兵自重，意图割据北疆，心怀不轨，恳请陛下严惩叛国之罪。陛下明察，臣愿日日梳理边防，严查走私，加固隘口，核审军备粮草，件件有据可查，有当可查，并非臣纵容。敌寇狡诈，半生戍边，浴血杀敌，誓死守护大起山河，何来拥兵自重，私通外敌之说？丞相空口白牙，无端构陷，实属污蔑忠良。陛下，侯府递呈密证。好一个清正廉明的故乡，你给朕好好看看，这些究竟是什么？不，这不可能！徐燕怎么会拿到这些证？顾怀瑾这颗棋子废了，朝堂之上还有谁能制衡谢家的兵权？谢林戍边有功，品行刚正，无可指教。石燕更是智计过人，料敌于先。夫妻二人一拥重兵，一善谋划，民心军心尽数收拢。长此以往，孤如何安心？这朝堂终究还是离不开顾相，拿着，别让孤失望。陛下这是要用我牵制谢家，谢连川、石燕死局才刚刚开始。微臣叩谢天恩，定当为陛下肝脑涂地，万死不辞。君心深渊，他留下顾怀瑾，终究是为了防我。宫墙内果然已无信任可言。上车，此地不宜久留。举世宿命，就算这道士停了，四界真的能就此安稳度过吗？不一样了，
这次和以往所有危险都不同。这满城倾覆的死局，我来替你杀穿。顾怀瑾为了自保，竟将重金粮草的路线卖给了北狄，这是要拿边关将士的命做投名状。身为当朝丞相，竟敢通敌叛国！既然他找死，我便成全他。通敌祸国已是逾越底线，若真任由他内外勾结，边关再起战火，百姓将士皆要遭殃。如今局势，我们进退两难，刻意扶持顾怀民制衡势力。若我们贸然在朝堂发难，明面热查丞相，圈商场，届时无需顾怀民动手，皇权便会率先压死我们。所以，我们不能明动，只能暗查。临川，我需要你答应我，往后收敛所有锋芒，安守本分，低调履职，在朝堂一如既往，沉稳中立，不争不抢不变。你在明稳住大局，麻痹帝王与顾怀允的警惕心；我在暗调动通敌叛的铁证。听你的，你只管放手去查，朝堂一切我来稳住。顾怀瑾私通北狄，暗定里应外合之计，意图借外敌之手除掉颍川。从今夜起，你带领所有潜伏暗卫，全权彻查此事。一查边境所有跨境密使、隐秘粮草猎奇走私流向；二查丞相府近期所有密信往来、深夜密会踪迹；三查顾怀党羽暗中调动的资金均被流水，务必找到他与北狄首领勾结的亲笔密信、人证物证，一举锁死罪证。属下领命。这明面上的风浪与帝王猜忌，我来替你全数挡下。暗卫已布下天罗地网，这盘生死局该我们反击了。谢灵川，凭你也敢挡顾了登基之路？孤要你死无葬身之地！殿下，您可知为何您处之位看似稳固，却始终拿不到实权？皆因谢灵川手握重兵，民心所向，功高震主。他常年戍边掌兵，军中只知将军，不知太子。他日若是他心生一心，扶持其他皇子，便实行数十处基业，顷刻便会化为乌有。老臣忠心辅佐殿下多年，此生唯愿殿下登顶大位。如今陛下制衡朝局，正是殿下的良机，只需借老臣文官势力，拔除谢灵川这颗眼中钉，届时兵权尽归皇权，朝堂进入殿下掌控，登基大业唾手可得。谢灵川兵权在手，威望盖主，的确是我最大阻碍。往后但凡对付谢灵川之事，先生尽管放手去做，东宫全力配合。你竟将东宫磨成了对付颍川最锋利的刀。谢灵川拥兵自重，屡次索要军需，军心叵测，这等折子给孤统统驳回。太子殿下特设夜宴，以犒劳镇北将军戍边劳苦，缓和朝臣关系，还请将军与夫人务必赏光。替我谢过太子殿下，这杯酒将军府一定准时赴宴。不能轻敌，这场宴席是死局，东宫内外尽数埋伏刀斧刀手，酒中淬毒，他们今日就是要置我们于死地。太子终究是被彻底利用，铤而走险了。不去，便是抗旨心虚，落人口实，正中他们圈套。要去，但必须全副戒备，传令秦朔抽调半数精锐玄甲护卫，暗藏刀刃，紧随随行，不入东宫正殿，全程驻守殿外回廊。但凡殿内有半点变动，即刻破门护主。大将军劳苦功高，孤敬你这一杯。殿下盛情，只是将军旧伤未愈，不宜饮酒，臣妾代为拜谢。夜色已深，臣等告退。将军为何去而复返？莫非是宴席之上有何不满？殿下心知肚明，今夜宴席何为待客之道，何为杀局陷阱？此灵川戍守北疆，浴血沙场，忠于大齐，忠于陛下，从未有过半分异心。江山社稷，皇权安稳，我以性命相护，问心无愧。但家国大义是我的底线，它是我的逆鳞。朝堂争登，权制衡，我皆可退，可忍可让。但你若敢动我的人，再敢设局驾效，休怪我不念君臣尊卑，不顾储君体面。谁来拦我，我便废谁，绝不手软。太子这个废物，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既然他镇不住谢灵川，老夫便亲自送他上路。跟紧我，别跑！
川，玄甲铁骑，随我冲阵，保卫将军！别哭，这点小伤还死不了。你若真出了事，我绝不独活。别哭，有你在，我死不了。阿言，过来。阿言，这一世我绝不放手。这一世，拼尽我一生所有，也定要为你逆天改运，护你一生顺遂。谢岭川，这一世，我便真正是你的实验了。顾相，这本账册上的朱批，你可认得？有你在，我从无后顾之忧。从前我孤身一人对敌满朝阴鬼，如今夫妻同心，风雨皆可破。谢灵川实验，你们毁我羽翼，断我全路，这一次，我便让你们满门倾覆，尸骨无存。近日严防军中变动，尤其西防近身偏将，有人在暗中布杀局，要借兵权置你于死地。王将军，丞相大人惜你勇武，愿给你泼天富贵。明日早朝，你只需当庭指证，谢灵川私下授令你暗蓄兵力，私小屠夫，预谋兵变。事成之后，你即刻升任京郊总兵，手握3万驻防兵权，世袭俸禄，富贵终生。将军若是不从，今夜你历年贪墨军饷、私吞军备的所有罪证，便会即刻送入皇宫，抄家流放、株连租人，一念之间，一边是高官厚禄，一边是满门覆灭，将军自己选。我答应，明日早朝，我当堂指证。暗为排查，竟一无所获。死亡预警已经到达极限，绝境终究还是来了吗？既然风雨欲来，明日早朝的终极死局，我便一面破局。启禀陛下，臣近日查获惊天密室，镇北大将军谢灵川暗中私铸调兵兵符，私下笼络不法，暗藏谋逆之心，此符便是铁证。启禀陛下，末将可以作证，谢灵川早有不臣之心，屡次暗中召末将谈，命我暗中收拢京郊驻防兵士，借操练之名囤积军械。这枚私造兵符便是他特意交付，约定时机一到便调动北疆大军挥师入京。末将惶恐难安，思虑再三，不敢继续同流合污。今日冒死呈上亲笔供词，揭发逆谋。陷入百口莫辩的围困死局。谢灵川，朕心中的猜疑已被彻底点燃。眼下凛川身陷灭顶冤屈，性命攸关，礼法小节早已顾不得，我必须入殿陈情。陛下，此枚兵符乃是刻意伪造之物，大启制兵符内里藏有宫廷独有的细密暗草与特制墨痕，唯有皇家造办处专人知晓，民间工匠无从仿制。臣父手中已有线索，查到被丞相私群的造办处老将，还有对方被胁迫做公公的人证线索。休要巧言诡辩，物证摆在眼前，亲信当庭祖证，何来伪造之说？莫非满朝文武全都串通构陷不成？谢灵川涉嫌谋逆一案，人证物证齐备，暂且革去所有官职，打入天牢，严加关押。3日后，三司会下定罪。
妇人干政，擅闯金銮，诡辩祸君。来人，将他逐出皇宫，无诏不许踏入宫门半步。石大小姐，你别吵！老爷说了，石家与您早已毫无瓜葛，别来给府上招惹谋逆大罪，快滚吧！满心苦楚无处诉说，四面八方皆是绝境。夫人，朝中奸臣蒙蔽圣君，明日会审将军必死。属下被300死士，今夜劫天牢救将军，速赴北境掌玄甲军，起兵清君侧，方能活命。有约。替我转告夫人与秦朔，万万不可劫狱，更不能起兵。我手握北疆重兵，一旦起兵入京，便是公然反叛朝廷。北境守军一空，北敌必南下屠民。我戍边只为护百姓，岂能一己逃生，毁边关苍生？义父，此信一出，再无人能替谢令川辩驳。兵符是人证构陷，尚可质疑。这亲笔私通敌寇的书信是铁证如山，陛下再无半分迟疑余地。只要谢家覆灭，实验垮台，我愿终生追随义父，替您稳住朝堂势力。往后将军府的一切，本该是我的。此事若成，谢家覆灭，我便废去石岩侯府名分，抬你入府，执掌将军府一切。朕待他不薄，与他兵权，与他殊荣，与他无上荣光。身居高位，手握重兵，受尽皇恩，竟暗通外敌，图谋社稷，狼子野心，昭然若揭。谢灵川通敌叛国，蓄谋逆乱，罪无可赦。废去一切爵位，兵权殊荣，判剔骨极刑。3日后午时，午门公开行刑，昭告天下。判谢列川剔骨极刑，钦此。